所以祝愿伫你的面前满心甲你感谢。当阮到伫你的面前的时，我真恳求你，互阮会通常常用心用意来听你，恳求你来施恩赐福伫阮的中间，也帮助阮所行所做通得到做你的欢喜。祝阮特别恳求你祝福阮采取伫遮个礼拜，也毋望你要听见遮会来做工，或者会动工，而且来做又好的工，来亲像大家对安尼来得到主的祝福。祝阮伫你的面前深深感谢你，但愿你也恳求借着这个好的时间，将上帝的听恩典祝福伫众人的中间。打罗波希望搁一摆，将这个要紧的事，搁一摆恳求你施恩赐福伫阮的中间，互所做的兄弟会通伫遮做搁较好的工，来荣景主你的名。祝阮从早起这个时间的做工来交托伫你的内面，愿主你就对头到尾来引带甲祝福。阮安尼恳求甲感谢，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即摆来开始今日的礼拜，请咱同心来祭拜上帝，请走暗未倒。
若是时要到，现今就是真心敬拜的，要用神用真心敬拜爸，因为爸是爱祝福人敬拜伊。上帝是神，敬拜伊的人就用神用真实来敬拜。即马要请敬拜团来带咱来赞美上帝。这时请咱兄弟咱一同起立来，搁一届伫主的面前，咱献上咱俄乐的祭，也借着诗歌，咱来回想咱甲主伫咱的心上的恩典。第一首必有恩惠与慈爱，咱用华语来吟。我是客旅，我是流浪者，在黑暗罪恶中徘徊。那时慈母耶稣找到我，我今正向父家归回。我是客旅。我是客旅，我是流浪者，在黑暗罪恶中徘徊。那时慈母耶稣找到我，我今正向父家归回。一生一世必有恩惠与慈爱，随着我直到永永远远。一生一世必有恩惠与慈爱，随着我直到永永远远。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到永远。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一生一世必有恩惠与慈爱，随着我直到永永远远。到永远，直到永永远远。对头来，我是客旅，我是流浪者，在黑暗罪恶中徘徊。那时慈母耶稣找到我，我今正向父家归回。一生一世必有恩惠与慈爱，随着我直到永永远远。一生一世必有恩惠与慈爱，随着我直到永永远远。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到永远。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一生一世必有恩惠与慈爱，随着我直到永永远远。到永远，直到永永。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到永远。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一生一世必有恩惠与慈爱，随着我直到永永远远。到
永远，直到永永远远。感谢主，咱继续来敬拜。咱来吟圣诗第165首，听叹圣神，求你降临。借着这是我恳求圣神降临伫咱的会堂，也充满伫咱每一个人的内面。听叹圣神，求你降临，感动阮的完全，赞愿经验你的国度，可见你的掌权，恳求圣神，我命充满愿，恳求圣神，我命充满愿。听叹圣神，求你点导，对主会热信用，赞你主名，对求合一，用礼拜加行动，恳求圣神，我命充满愿，恳求圣神，我命充满愿。听叹圣神，愿你智慧，因带古之言行，你将万物创造我心，赞愿欢喜回应，恳求圣神，我命充满愿，恳求圣神，我命充满愿。求你透放混乱世界，无有冲突惊吓，赞你主名，真力对求，全地好海三听，恳求圣神，我命充满愿，恳求圣神，我命充满愿。感谢主，愿主感纳咱的恶乐，一切荣光归伫主。请坐。这是请咱谈心来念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交代，对在水女玛利亚处世，伫本场彼拉多临来受苦，定十字架死埋葬落于府。第三日对死人讲过话，就天打做全能的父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信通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活命。阿门。这是请大家三角来祈祷。天父上帝，你是创造天地的主宰，也是大全能永活的上帝。足侪国家的政治甲经济动荡不安，加上战争、疫情、大地震，阮的心神虽然惊吓不安，但是阮深信靠你的人，你要用应带甲保护阮。伫这新的主日，大家做伙要伫你的圣殿
用吟诗恶乐来感谢你。亲爱的主，求主赦免咱人伫地面上的罪，求你怜悯阮，拄去这病毒对咱的伤害，也求你怜悯土耳其甲叙利亚大地震，互埋伫瓦砾中的生还者会使顺利的救出来，也互受难者的家属会使得到主的安慰，愿上帝祝福。伫上帝面前，阮有盼望，无论生活中有忧伤、痛苦、流目屎的事，你要用你的话来安慰阮，互阮有力量，无惊吓。阮要将你的话记牢伫阮的心中，诚做阮心中随时的帮助。教会身体有人欠安、行动不便、伫病院的，求主医治伊，互因得到健康；有人厝外、出国，求主赐互因平安。也为着教会的事工来祈祷，求主互阮的建堂甲屏幕有主的旨意来行。也为着本教会会使诚侪有一个见证，恩典满满的活命教会伫社区中来荣耀上帝。这是要愿主的圣灵临到阮的心中，互你的话会使透过蔡长老的喙，互听的讲的，拢会使得到利益。安尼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这是要请撒马团契来带咱来阿罗上帝，歌名是我的心，你要称颂耶和华。歌词印伫周报的头一页下底。
这是咱来看上帝话，记载伫新约圣经哥林多前书第6章19节、20节。我来读。啊，是恁毋知，你的身躯就是信心的殿，信息点伫恁，就是对上帝所有的，故恁毋是家己的。20节，因为是用价钱买的，所有就伫你的身躯荣光上帝。以上，只是要请蔡长老来分享，题目是圣灵充满2，圣灵的感动。咱三个来祈祷，我来祝上帝，恳求你所赐给的圣心，降临伫阮的中间，点伫阮的中间，引导阮行头前路途。恳求我来当体会主要所祈祷你的救赎，求你将上帝借着圣灵所赐的爱浇灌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上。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每日皆平安。我感觉讲，我来申请迄个残障手册吼，因为残障手册吼，基本上在门看嘛，有迄个老年痴呆症咯、失智症。我到办公室有放一副目镜来看简报时，我爱挂目镜。然后我到厝里放一副目镜，拄着我若看电视，因为阮电视足少看吼，若拄着看电视的时候会当看。我特别拢提醒家己，若礼拜到的时阵吼，目镜记摕啦。结果拢特别出门到一半时就我无摕目镜，所以你拢毋免紧张哈。我无，所以讲，恁每一个人做恁拄久、做恁困拢不要紧，因为我无啥看着。啊，所以若在座有较汉日来，也是讲较无迄个，请恁原谅吼，因为我干来当看着迄个泡泡印就过吼，迄个上大个字，我可能加减看，我头去试验看卖，加减看啊较细个字看无。今仔日我用西装烫起来，最主要是第一项天气上较热，第二项其实即个。咱讲顶礼拜啦吼，我心其实感觉非常八百。我八百的原理就是，咱咧讲圣经的充满。当圣经充满的时阵，为着啥？为着罪，为着义，为着审判。咱延续顶礼拜来所讲的，圣经充满是为着罪啊，为着义，为着审判，可以当责备家己啊，所以叫做为着罪。为着咱罪，是因为咱无信主耶稣基督是咱救主的罪啊。叫做找紧你独生的囝，找紧上帝本身降伫咱的世间，咱竟然无承认伊，咱竟然无认捌伊。你讲有啊，我有信上帝，我有信耶稣啊。总之个行为互表现出来，敢有真正有相信耶稣的行啊？你有感觉你真正有信你的耶稣，你真正所做所行，有主耶稣基督款式无？这3年半，咱我爱2000万年前的代志，但是所行所做每一句拢记载伫四福音的内底。然后圣神启示，保罗神在以后的使徒写所有的新约圣经内底，来印证旧约的圣经。咱为着义无？主耶稣基督替咱用的义是。伊要到北海大时阵，恁无搁再见着我。但主要说基督上天了后，伊才肯保卫书，这上大救赎啊！互你相信称义啊！你有相信就讲我有相信啊，我真的有相信，真的吗？在准备这个问题的时候，有点心有点沉重，因为我在相信说，我的信到底够不够？所以我等一下最后会讲我们埔子教会的一些事情，真的是那时候觉得整个教会里面真的圣灵的向心力。其实上个礼拜我也蛮感动的，因为上个礼拜完之后，因为既然张老师带咱来迄个分享迄个创世纪，分享那个创世纪，我觉得大家好安静哦，他费了多少心血，然后把最重要的东西分享给我们，那就是上帝的话语。那就是你要每天跟上帝这么亲近的人才可以分享得出来，那对我们来讲这是有福分，一个礼拜最好的灵命。我们如果不相信耶稣基督的救赎，我们就不配称为义，我们就本身在十字架上的义，给我们最重要的是主耶稣基督的救赎。我们礼拜中讲道中如果没有提到主耶稣基督的救赎，我不晓得我们应该讲什么，讲风花雪月的事情啊，
讲一些我得到丰功伟业呀，讲我的事业多发达，很高兴你们得到奖赏，但是更重要的，你们活在世上的每一刻，你们要相信主耶稣为你们救赎是做什么？是一种救赎，让你们得救，而不是被审判。他差遣圣灵来，是时常提醒我们，让我们每天准备好是得救的准备，而不是被审判的准备。末日到的时候，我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站在审判的那一边。今天我洗巴巴来吼，安尼吼，身躯就用了，靠，要叫我安尼用一个吼，我无咧惊你呢，但是我情绪你我知啦。所以我们觉得说，一进到教会来，我心上就会有充满着一种感动，因为我在这里所看到的每一个人都像天使。今天我们撒玛团契的献诗，你不觉得像在天使在献诗吗？上帝的爱离我们有多高？上帝的爱离我们就是这么大，这么伟大的爱里面，我们所看到的是俄乌战争已经打了1年多，甚至俄罗斯非把它消灭不可。我们在说他们的时候，有没有想到我们台湾现在目前也面临这种状况？有人非攻打台湾不可。我们想为什么呢？为什么这边的人一定要打这边的人呢？两个和平相处不是很好吗？我尊重你，你尊重我，为什么一定我独大呢？我小一点难道不可以吗？就大家快快乐乐不是很好吗？每天每个人在过日子的时候，我们突然这个礼拜又看到一个最难过的是什么？土耳其叙利亚的大地震，10秒钟等于43秒的这轰炸机一直轰炸，一直轰炸，一直轰炸，倒塌无数。联合国估计会有500多万名的难民呢，那是上帝的子民呢，那是我们地球村的每一个弟兄姐妹。看他们在瓦堆里面，他们在被炸毁的，在这里面的时候，我们心理上很难过。这边在大地震，那边俄国宣称说他们得到大胜利，这有什么好骄傲的？你去破坏人家，天灾地震来是上帝给我们的一个警告。上帝给我们一个什么警告？我们所经常看到什么？世界告诉我们，他们问主耶稣基督说：“灾难何时来临啊？”你说民攻打民，国攻打国啊，遍地有饥荒，有地震，那时候才是灾难的起头。这时候给他讲哦，民攻打民啊，国攻打国，怕鬼当那样呢？叙利亚也是打了很久嘞。我们的瘟疫干扰我们800多天，将近900天。更可怕的是一个大地震，这么多人受到灾害。你说还好哦，我们台湾都有祷告，没有在台湾发生。这不是在哪里发生的问题，是我们要有那个心，它那个地方发生，就是在我们这里发生。我们要难过，我们替他们祷告。我们看我们的这些搜救队立刻出发的时候，我心里好感动，说赶快去，赶快去。还有我们台湾这一次做的台湾 can help， 我们做的非常的好。我们甚至有去帮忙设计那个台湾中心的那个弧形的那个屋顶里面，就是我们里面的一个委员也帮忙去设计，然后去捐钱。我们在那个地方。那土耳其看到台湾，其实更重要的是让大家知道，整个地球就是一个爱。我们所看到的是什么？我们所看到的是瓦砾堆下里面，我们看到的人，他第一句话是什么？我宁愿做你的仆人，你赶快把我救出来。让我们看到电视里面说，那个小女孩说，我最喜欢吃冰淇淋。一个在我的对象埋那么久，90几个小时，搜救队问他说：“你最喜欢做什么？”叔叔，我最喜欢吃冰淇淋。啊，我赶快，你的那一天，你出来就可以吃到冰淇淋。我帮你去买冰淇淋。我所看到的那个妈妈产下婴儿，婴儿抱了出来，还连着脐带。我们所看到的是一个爸爸。拿着他的女儿，他的女儿已经被埋起来了，
然后他的手慢慢冷掉，他的爸爸一句话都不说，就拉着他的女儿，就看着他的女儿走。每个人在座的绝大部分的人都有他的子女。一个父亲拉着他的女儿，让我看他的女儿生命的消失，你心上不会痛吗？你心上还是很快乐吗？你不会痛吗？你为他们祷告，你说我能做什么，你就能够做什么，你就尽量做什么。不是光祷告，我们大家都很会祷告，可是祷告还要行动哎，你有做什么行动？最近这个礼拜刚好在看那个土耳其的大地震，有人跟我传一个影片过来，那个影片是在讲一个太太在怀念她先生的声音。我觉得可能在座有人有接到这个影片。那最有一句话，我觉得蛮感动的，说最美的不过初见，最痴的不过厮守，最念的不过回忆。其实更重要的是什么？我们记忆是一趟旅程，我们一起上车，但是在不同时间下车。然而，记忆它不曾下车，它记忆永远存在。像我们的信仰也一样，我们在信耶稣的时候，我们满腔的热情，什么事工我都愿意做，然后一次一而再，再而三。慢慢的，你变成一种习惯。你不觉得说信仰在每个人身上，它不见得一样哎？所以我们说称呼主啊主啊的人，不见得都能够进入神的国。我们要每天持续的让圣灵充满，那圣灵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发挥它最大的功能。圣灵的同在。我们说圣灵，上个礼拜说圣灵会跟我们同在，所以说去找一个保惠师，让圣灵跟我们同在。因为圣灵我们认识他，你说我不认识啊？你是认识他，只是你不想承认而已啊。你要认识他。我们讲耶稣，讲上帝，现在在讲圣灵。那请教各位弟兄姊妹们，请问什么对你最重要？请你跟我说一个互动回答好不好？什么对你最重要？讲出来没关系。什么对你最重要？什么对你最重要？他什么都不敢回答。什么对你最重要？啊？西米？最重要的是这个，这个是最重要的。你没想到这个是最重要吗？你日也思夜也想，现在叫你们把它关机关静音，你都还很紧张，有什么信息你漏掉没有？这个最重要。如果你去捷运的时候，你会看到一个现象，大家都好专心的，不敢站着，不敢坐着，每个都在看手机。如果你两个夫妻躺在船上，你以为他们在讲悄悄话吗？没有，一个人一边。欧巴跟欧妈两个人在里面都在看手机，手机还每一代都换新的，什么最重要？手机最重要。我们能不能把圣灵当作最重要，把圣父、圣子、圣灵当作最重要呢？我们能不能让天天充满着电？我们的手机最怕什么？现在还有行动电源呢。如果你带出去，我们有时候是去巡查一天的话，那手机就会没有电啊，大家就会互相看谁有行动电源就要充电。一刻不能没有电呢，24小时一天1年365天，一个月30天、31天、29天、28天都要有手机，而且电源要充足啊，你随时充电呢。所以我们每一个人能不能让圣灵每一天都充电？每天都充满着圣灵的电，让我们每一天都与主祷告。你看那个你的手机啊，每天都跟你的朋友用来聊天，一聊可以聊1-2个小时抽个1分钟给上帝好不好？祷告1分钟就好。你能不能抽1分钟给上帝？你说这祷告好烦哦，可是你跟朋友聊天怎么不会烦呢？那你每一天传赖
早上我们就一个早安、午安、晚安，每天在传那个长辈的问候图，这不能说不对哈。我只是说，能不能将你在传的时间，用1分钟的时间，让我们读读圣经好吗？现在手机很方便呢，手机里面可以建圣经哎。我太太每天呢，她在做家事的时候，都还把它按下去，读那个金句，每天就耶和华的上帝的话就会在我们整个的屋子里面这样想，这是很美的一件事情哎。你能不能天天亲近上帝？你都亲近他了，难道你不能亲近上帝吗？所以我们从今天开始，我们中间教会，我们开始让上帝当我们的宝贝，让耶稣当我们的宝贝，让圣灵当我们的宝贝，让我们天天的亲近他。怎么亲近他呢？敞开我们的心啊，敞开我们的眼睛，展开我们的耳朵，让我们永远听到都是上帝的话语。有人说我都不看电视，这个世界不可能不看电视，但是你所看的电视要对你有益处。我们说怎么样？我们要顺服哎。那圣灵的感动在你身上，圣灵会不会给你感动？会有感动哎。可是想说那个是不是真的？圣灵会感动你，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你去顺服圣灵的指引呢。所以更重要的是，我们说耶稣是我最好朋友啊，能不能也相信圣灵是你最好的朋友？跟他永远相伴，跟他在一起。等你在看手机的时候，我希望你们手机里面所看的是圣经。所看的是造就人的话，你们在看 YouTube 的时候，最起码听听。我们中原教会的 YouTube 现在最近比较点击率比较少的呢。以前的话100多，现在比较好像比大家比较不看，会不会是时间太长还怎么样？当然是讲到很不好，也是个因素。但相对的，我们能不能让上帝的话语经常充满在我们的四周，充满在我们的心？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第二个，圣灵的感动。圣灵的感动一个最大的表现，当然是爱。所以圣灵的果子里面，第一个是仁爱，第二个是什么？喜乐。一个圣灵感动的人会喜乐。你说我看到杜鲁喜乐在一起，我不喜乐，是我难过。可是我喜乐的原因是说，我们台湾还有尽一份力量。那个吴凤，那个影星，那个叫做演艺人员吴凤，他看到那个后面满满的大使馆堆满了台湾所捐献的整个的礼物，还有我们那个外交部里面。那个卫福部里面短时间里面就收到2亿4700万，他眼泪快掉下来。他说：“台湾人，你们真的有爱心，台湾人真的是有爱心的人。我们能不能经常做读经的生活？我们礼拜完之后就读经，我们从创世纪开始，我们上个礼拜念的是人名，好枯燥哦，一点都不枯燥。那里面告诉我们神要告诉我们很多的话语。”我们能不能通过每天的祷告？你说祷告，我现在很忙，你走路可以祷告啊，你在工作也可以祷告啊，甚至你在你在做菜、煮菜的时候，你也可以祷告啊。你永远跟上帝保持他的联系啊。你的手机都配合离不开你，你做菜都要把你的手机放在旁边呢。因为说做菜的时候不把上帝也放在你的旁边，放在你的心上啊，不是放在旁边呢。你们能不能用敬拜的生活？你看我们现在的礼拜，我一直感觉得到我们教会在进步。因为以前我们礼拜大概要10点05分开始，10点以后大家慢慢来，到差不多10点5分开始。我们现在都提早5分钟就开始了，我很高兴大家会提早过来，那我们敬拜团就开始赞美。我们很急切的要去敬拜上帝，那是多美的一件事情。然后我们要呼求，我们对上帝要呼求，呼求圣灵来临，呼求上帝跟我们同在，呼求主耶稣的基督的救恩，你的宝血洗清我们所有的罪，我不再犯罪了。所以我们要认罪悔改，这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最重要的是什么？我们要过圣洁的生活。今天我们的经节里面就告诉我们，这经节里面我们都念过了，我们再重新念过一次。来，岂不知你们的身子就是圣灵的殿吗？这圣灵是从上帝而来的，住在你们里头的，并且你们不是自己的人，因为你们是重价买来的，所以要在你们的身上荣耀上帝。我们做这件事情是荣耀上帝，不是荣耀你个人。我们要的是荣耀上帝。我们每个人是上帝拣选了我们，差遣圣灵来拣选我们。你说没有啊？是自己你来跟我传福音，我受到拣选。传福音的人就是被拣选的人，
但是被拣选的人不见得都能够得救。因为有的人你跟他传福音，他不接受。我记得我们的淑兰姐刚来的时候，就去荣兴会那边发传单，几个人接受，100个搞不好没有1个。可是这些人是上帝拣选，你去传福音，这些人是被拣选的，但是他不接受是他的事情。他受到永刑之火是他的事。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我们是被拣选的人。你们在座每一个人都是被拣选的人，请你跟隔壁的人讲，你是被拣选的人，你是被拣选的人。哎呀，多骄傲的一句话，多美丽的一句话！我是被拣选的人。光想到这个，你就会觉得说：“哎呀，多美的一句话！我是被拣选的人呢。我被拣选的人，我们会信到，我们有圣灵的感动之后，我们会成圣。重要的是什么？我们可以得救。民攻打民，国攻打国，遍地有饥荒、地震，这是灾难的起头。你说那蔡长老，你是不是跟我讲说啊？现在末日快到了，我不敢讲，所以说都说他都不知道，只有父知道啊。但是这些征兆越来越明显，你不觉得吗？以前的战争都还是小场面的，当然有第一次世界大战、第二次世界大战，可是这么长久的安平，突然俄国打俄罗斯，那种说蓝天是这么特殊的军事行动，就把人家炸得一塌糊涂，把人家冬天一到，把人家水电都炸断掉，就是要让你饿死，要让你冻死，要让你冷死，要让你都是上帝的选民呢，都是上帝的子民呢，上帝所造的人呢，有没有得救？得救很重要。今天我希望我们中间教会的每一个弟兄姐妹人都能够得救，因为得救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圣灵跟我们同在，那圣灵跟我们同在的时候，最重要的是圣灵会让我们过着圣洁的生活。什么叫圣洁的生活？就是不要淫乱就是圣洁。那个之外，重要是我们跟上帝保持一个圣洁的心，永远以上帝为义，而不沾染世俗。今天我去88会馆，他们说为什么每一次这个事情你都不会沾到？因为我都在教会啊，当然不会沾到我啊。比如说88会馆、99会馆、100会馆，对我来讲也没有用啊。我情愿跟各位弟兄姐妹们在这里吃馒头、吃包子，都不喜欢到那种很豪华的场面，一个桌摆下来都10-20万，那个东西都不美。所以有时候不得已，我们全部去聚餐我大概就知道到第3道、第4道菜我一定打包了。我喜欢跟我们自己亲戚朋友吃饭，我觉得非常的高兴。可是跟那种应酬场合，我大概第4他们都知道我打包，然后谈恋爱的时候我就走了，因为我只是要包回去说，我有吃饭，我太太也要吃一些好的东西而已。但相对的，圣灵让我们什么？让我们过圣灵的生活，跟上帝沟通。更重要的是什么？我们要服侍人，服侍上帝。因为什么？我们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这句话好像很简单的一句话，可是这句话是非常的深奥的一句话。就像我们是木炭，我们都是黑的，世人都犯了罪，亏欠上帝的荣耀。我们是黑的，我们用漂白水、用肥皂怎么洗都洗不白。用耶稣的宝血才可以让你洗洁白如雪。但是相对的，洁白如雪的相对的定义是什么？你不要再犯罪，所以你永远是黑的。那么更重要的是什么？你有圣灵充满你呀，圣灵充满你，就像那个火炬一样，你把它圣灵充满，那个火点燃到你的时候，那火光发出来，你会发光发热。每个人会感受到你是圣灵充满的人，会发光发热，在照耀着别人呢。第二个更重要的是什么？要圣灵的彰显他的感动。到底你是圣灵的感动，还是撒旦魔鬼的激动我上个礼拜就讲过有时候我们做一个事情都会祷告上帝叫我去买乐透，上帝叫我今天去买乐透。听说现在乐透已经是好几亿的，上帝叫买乐透，上帝保证一半分给你。上帝不会去叫你买乐透，一半分给他，全世界都是他的，他需要你。但相对的，我们要知道，在旧约时代里面，我们有看到了太多圣灵感动的例子，不管是先知，不管是士师，不管从祭司，不管是君王大概只有2个扫罗跟那个大卫王，这2个受圣灵的感动。因为时间关系，我们没有讲很多，我提出来只让各位去讲。圣灵感动其实从旧约就有，
就不是旧约了，从创世纪就有圣灵的灵运行在圣上。从我们的创造是用上帝的话语跟上帝的灵一起创造的，所以那个创造很早就有。然后在新约的时代，我们看到更什么？更是圣灵充满着啊！你看到没有？伊丽莎白，圣灵说圣灵的感动让她怀孕呢，就是施洗约翰。圣灵又感动谁？又感动他跟玛利亚讲说，那个圣灵会让你怀孕呢。说我还没有嫁了呢，说圣灵会感动你。我们要看到，如果说我们圣诞节到的时候，我们都会提到西面，他是一个非常敬虔的人，他圣灵感动他，说他在死之前会看到上帝，会看到那个弥赛亚，会看到那个神的救主。所以有的圣灵就感动他说：“哎，弥赛亚来了！”哇，他二话不说，赶快跑到圣殿里面去，看到耶稣，抱着耶稣说：“啊，可以让我离开这个世界了，我已经看到你的美好。”圣灵有这样的感动哎！我们在看到圣灵的降临的时候，主耶稣基督离开了，他说他还差遣保惠师来，圣徒里面在失恋，在马可楼的祷告里面，我们就看到彼得勇敢站出来，圣灵的感动他们，勇敢的传福音。现在在每一个时代有每一个时代不同的工作。你说这个时代怎么很少看到奇迹？圣灵还是有奇迹在感动着你。每个时代都有每个时代的奇迹。我们看到圣灵的感动，我们看到扫罗受到圣灵的感动，我们看到当初的彼得的那个亚拿尼亚在麦田地的时候，圣灵怎么去指摘他？我们所看到的司提反的感动，我们所看到的是每一个人的腓力等等，都受到了圣灵的感动去做这件事情。而重要的是，圣灵感动我们，让我们知道有末日的审判。我们每一个人更要更小心，因为在末日审判到的时候，我们每个人在神的面前是不是站立得稳？每一个人是不是徛在条啊？在上帝面前坦然无惧的，上帝说：“来，你是得救的人，你来我这边，我们去审判他们，我们去审判撒旦的这一边。”有一天如果上帝跟我讲：“来，你当法官，世上当法官，现在来当天上的审判者，到上帝这边来，啊，多大的一个荣耀啊！”我们所看到的，更重要的是满有圣灵。最后一件事情，我们要满有圣灵。各位讲说满有圣灵，跟圣灵感动没有不一样吗？所谓满有圣灵感动，圣灵充满，你是经常被圣灵充满，你感动一下，你被圣灵充满。可是满有圣灵是你永远都有圣灵的同在，满满的有圣灵跟你同在。那圣灵同在是什么？是持续的。圣灵的感动是圣灵跟人在对话，用上帝。圣灵的感动一定是救恩的计划。圣灵的感动更重要的是什么？圣灵的感动，这永远不断的在感动我们。感动我们是什么？是主耶稣基督的救赎，而不是感动你那些杂事情。我在做事业，圣灵感动我要去投资这个，圣灵感动我要去对谁怎么样。我的小孩子去念书，到底念公立的、念私立的、念哪一间学校，到底要念什么？好多的学校，圣灵感动我去念这一间。圣灵不会感动你这些啦，是你自己的感动。圣灵感动你是救恩的计划，因为对圣灵来讲，人的日子这么短，他不会管你这些杂事，他要的是你整个人的得救。圣灵感动很重要的是什么？不是要单单荣耀主耶稣基督的灵，才是圣灵的感动。圣灵给你恩赐，如果你不是服侍，那个恩赐不是圣灵的感动。感谢你，你有很大的恩赐，但是要给神所用。所以圣灵的感动最重要是什么？要靠着圣灵，我们要多方的祷告。在准备这个道理的时候，其实有一个事情我一直想说，要不要把它拿进来。我刚开始传给欧巴的是，没有这张图。可到昨天晚上，我一直觉得说还是要讲，一直催逼着我。这是普子教会，我的母会。我从小在这个教会长大，真的感谢主。我如果不是在这个教会长大，今天你们看不到蔡崇义。我如果不是在这个教会长大，我可能没有在这个教会，我可能没有我的父亲。我也可能没有我的信仰，我应该是国小毕业以后就没办法升学，我是个国小毕业的去工人。这是普子教是牛头湾教舞蹈湾教会所设立出来的。他说舞蹈教会，你看那个礼拜堂很漂亮啊，那是古时候的中国式的礼拜堂。一个
医生的后生5名长老，伊伫牛头湾教会，他在牛头湾教会里面结婚。这个5名长老安怎？伊所用的是迄阵台湾伫遐结婚时，迄个牛头湾教会足水呢。台湾上古早的一个迄个教会，你毋捌看到迄个台湾式的迄个教会型，足水的。然后破主伫迄阵6个名医，6个名医，这是破主顶，这是对迄个 Google 内面谱子里面破主内面所写6个名医呢。不是教会很光荣呢，6个名医里面啊，5名长老，陈天美长老，过来迄个女孩是王香长老。我喜欢破主教会长老，我细汉的时候，伊喜欢破主教会长老。这个5名长老是不是留学日本？足有名的牙科啊，牙科医生啊，是南部足年啊有名的牙科医生。我想要讲伊个代志。赖老爸。第二遍要当大刀的时阵，爱2000块的保证金。我老爸薪水1个月嘛，差不多1-2千。伊是国民学校老师，工课费也变，阮兜会当借的钱，会当去转。阮妈妈将伊的所有嫁妆差不多拢摕去借了。迄阵我未10岁。医生讲，若中昼还无送，中昼若下昼以前还无送2000块来，我老爸都无开刀。较早保证金才使开刀诶，我若无开刀，就叫阮老爸送队啊啦。我老母差不多会当拜托诶，世界去甲阮遮亲戚朋友拜托，伊当然无迄个民主教会。我老母是一个足坚强诶女性。散散啦，带我一个也未满10岁的囡仔，去到阮遐亲戚遐，拜托你我2000块，我甲你借2000块，我加倍还你啦。阮天气，阮老爸个带踮去个踩天气，天气都要抽出2000块，到迄一个知啊，下头都爱2000块啊。最后2个亲戚，迄2个亲戚拢住伫破主的尾啊。因都足水的，第一个亲戚拄好饲电铃，饲足久的，拢无人开门。第2个亲戚搁较远，到破主的差不多上路尾啊，厝起啊非常水。伫远我就看到阮表兄入去啊，我妈妈讲：“安尼有伫咧啦，即间厝有伫咧，某某人有伫咧。”我妈妈拄好饲电铃，饲到我毋知怎放声大哭，拜托你开一个门啦！拜托你开门啦！拢无声。阮老母饲出半点钟，甲阮讲看时间讲，莫阁等啊啦！靠上帝，人爱进步是上帝起头，咱倒来祈祷。我一个囡仔还未10岁，行足远的行到破主尾，倒阁行倒来。虽然讲毋是足大诶所在，总是行到骹足酸诶呢。阮兜是榻榻米，阮老母就跪咧，阿姨，上帝爱听囡仔祈祷，跪落来。阮老母就祈祷上帝啊，我欠2000块，我欠2000块，你我2000块，你我2000块，阮天气会当今仔会当手术，你我2000块，一直哭，一直祈祷，一直哭。其实我住边啊吼，我毋知阮老母咧哭啥物呢。阮老母叫祈祷讲爱2000块咯，上帝啊，我2000块，我2000块，安尼念，我嘛毋知念啥物。一直祈祷，一直祈祷，我讲奇怪，妈妈来借钱较紧啊，啦，拄则祈祷较有效。我老母一直祈祷，上帝我2000块，我2000块。迄时候听到迄个铁马，就脚踏车，弄迄个边啊，弄迄个钟啊，亮亮亮，听看亮亮亮亮亮亮一声，我有切起来去看。5姚明长老骑脚踏车来，骑铁马，咱讲叫做铁马，小脚踏车过来。第句话就讲，迄个人我老母的名。天气毋是讲爱带伊啊，4000块摕去，变送去病院，病院拢爱保证金啊。我落甲看一下，你若知，我伫咧祈祷，
一个声，圣经甲我感动，讲叫我爱摕钱互你。我就骑脚踏车来，我都毋知要摕互你偌济，我摕互你。我妈妈讲2000都有够，手术了嘛爱阁保养，4000。我妈妈讲袂使啦，我著甲阮的亲戚，我借无钱买，你毋通安尼，你莫安尼。伊讲无安尼咱做家己人啦，我认客去做客囝，以后你就是阮兜的人。伊甲我讲，阿姨叫我讲，4500摕阮老母，紧去，袂赴啊，你紧去。我到今毋知讲是安怎，阮姚明哥我知影讲，阮都欠2000箍。阮伫教会内面有替阮祈祷，但是毋捌咧祈祷讲紧还2000箍。是阮老母家拄啊祈祷，规日祈祷，结果是姚明长老摕2000箍过来，摕40箍过来。然后阮老母紧赶去了，来起来，阿姨啊，起来车顶，就交载去因兜。阮兜足善的呢，阮兜善屁屁的家庭呢。因兜是好野人家庭的，因兜地敢若300平，日本的迄个建筑物好，搁有迄个鱼池，日本的田园是足好的厝呢。迄阮要入去是袂当入去呢，结果伊再去到阮兜，随甲因第二查某囝，大阮查某囝小二毛皮，甲第二查某囝讲，这以后吼，你若撞着天气，你甲叫逆送下，我今仔日认天气做客囝。迄个副秘长老吼，因第二查某叫副秘长，随叫遐囡仔来。绕二肯来开声来，叫阿姨哥，这下阿姨哥叫60担。毋但1月15，副秘长老过身，因敲电话我讲阿姨哥，妈妈过身，是毋是你会使来讲个人用力甲代表阮遗族来讲话话？为着我临时对。你甲想一个好野人，看到一个足善者人。若无气嫌，然后紧叫囡仔来叫阿姨哥自到安尼以后，因兜若去佚佗，因兜食啥物物件，阮兜拢有1分。所以讲有时我足可惜啊。就是安怎实在足可惜，你头大遮，不管是天卫长老囡仔吼，3个查某一个查某，拢死拢医生。是王闪长老因对我拢有够好啦。只要若去到因兜，阿姨紧来，都食物件有诶无诶。以前阮老母拢爱去伫咧厝尾顶，将伊的嫁妆摕出来去到阮咧抱出一个银楼，迄个倒遐甲银楼借钱，银楼嘛是阮教会长老，迄拢借假啦。伊拢讲先囥我遮，因为你若无囥，阮老母都会感觉心甘苦，讲好啦，你囥我遮，你欠偌济，去注册钱就摕互阮，到阮老母互钱，就搁摕去还伊，就钱个得拢无利息。结果自我认姚明长老，阮老爸认姚明长老做客爸了后，伊拢讲咱家己人会足够的呢。拢特别若特别注册的时阵吼，伊就会摕钱过来，互你注册，为着咱会当顺利一直读到大学毕业。当然到大学足侪拢我家己趁钱，总是阮那个想着讲，是安怎阮老母咧祈祷。到60年后，我嘛咧想讲，我老母都一直祈祷的时阵，伊拢无家己无一人讲，伊甲上帝讲。结果姚明长老听到摕钱过来，阮老母叫伊摕，然后知阮老母毋甲摕，佮甲讲咱兜家己人，所以为着安尼，阮比因兜的人60年，一家子到即阵当着我，大家拢遮大汉啊，当着我拢一句话，阿姨哥好，当着都欢喜甲。迄日咧告别式入去了，规日内底人阿姨哥足久无看到。咱想讲，咱是凭啥物有即个资格？总是阮人去想着我老母牵着我手，拄仔咧试电铃，超半点钟嘛使伫练，时间得要到啊！试电铃，你借我2000箍，我都绝对会还你。我真正连甲开门都无开咯。当然我无放心啦，到以后的时阵吼，大家拢一直找我，感觉讲我是因家族的公营，2000箍。我就会记得阮阿公讲一句话，圣神感动我，讲叫我摕钱互你。我咧读圣经祈祷的时阵，圣神感动我讲毋通读圣经祈祷，紧摕钱去互迄个人，伊欠钱。
我当时想讲，想拢阮阿公早讲伊欠钱，讲圣旨甲讲诶。你去普主教会要登记诶时阵，阮阿公伊拢讲伊丢老头啊。其实我感觉若丢老头好，登到足好，伊拢坐伫中间第一排，逐个反对。你小会通过了，讲要登记教会啊，好啊，逐个人有足侪对普主教逐个拢反对，多骂多啥，即个教会是阮老爸起诶，有诶无啦？阮阿公爸也讲一句话，讲圣旨感动，阮遮丢老大拢同意要去教会。如果你若去教，我一角银我都无出。无咧讲笑就解，讲不要紧，有出钱无出钱，是你甲上帝关系。钱够咱咧去，啊若钱无够咧，钱无够我卖厝卖掉，我来甲去了。因为圣神感动我，安尼来做。圣神感动你无？有冇消灭圣神的感动？因为圣神真正会感动你，那三个来祈祷。我们做工业员知，我来时时甲圣神三个保持真亲密的关系。是阮最好的朋友，是阮至亲的亲人。圣神随时伫阮的心，随时互阮的感动。阮伫圣神的感动的中间，来活出主你的款式，来荣耀上帝你的名。我每一人生活伫上帝荣光的中间，我每一人受到圣神的感动来祈祷，用这样所基督生命来求，阿门。是，请大家三个来吟诗应答上帝话，请起来吟诗，信神请你来，请起立。请你来。这地，我渴望更认识你，更深的经历。圣灵，请你来，改变我心意。我眼睛，开我耳朵，我更多认识你。就圣洁，圣洁，圣洁归我主，我主求你心中充满着圣灵的感动。你每天跟圣灵在一起，你就会觉得说，你的人生真的是主跟你同行，一起来，圣心降临来，浇满我的心。请坐。
即摆请大家准备心来奉献，来回应上帝的听。请起立来迎奉献诗。即时请持续站立哦。咱的公道，咱请为着土耳其的地动来关心，也第二也为着身体欠满的兄姊，甲伊会照顾伊的亲人来代祷。第三，也为着洪宗义、黄碧月、赵龙、怡杰，甲伊的囡仔雨桐，还有瑞晴，甲陈丽香、黄凯、黄子杰身心灵健康来代祷。也为着家己的信用来代祷。
请咱来三甲吟诗信诗第386首，吟诗后请林牧师来接导。愿主耶稣基督恩惠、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会通时时刻刻感恁三甲伫地，对即时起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即时我来报告进前，请大家三甲来读本周的经句，台语甲华语拢各一次吼，拢一摆。请，也是你毋知，你的身躯就是信心的殿，信心点伫你，就是恁对上帝所有的。故你毋是家己的，因为是用价钱买的，所以就你的身躯应跟上帝。来，华语，岂不知你身子就是圣灵的殿吗？这圣灵是从神而来，住在你们里头的，并且你不是自己的人，因为你是重价买来的。那你的身上荣耀神。哥林多前书6章19、20节。后周的侍奉者，请家己看吼。若是有担任后周的侍奉者的人，请准备心。过来看消息报告，我重点来读吼。今日礼拜以后吼，有小组的分享吼。第一组甲第二组是伫2楼，第3组、第4组是伫1楼，请大家参加。第二，今日聚会以后吼，要召开定期的中职会，请中职准时来参加。第三吼，咱后礼拜吼2月19号下晡2点吼，有一个活动是伫世新大学的足球队。这个活动是世新大学的足球队发起的吼，因为因秘书长吼有讲感谢中心教会吼，互因球队的帮助啦，互因有足大的帮助吼，啊有足侪支持安尼吼，啊当然伊嘛足欢喜啊，想要分享啦吼，啊嘛是讲因球队吼也有一些队员吼，因为来到团契吼有足大的改变啦。啊，伊甲因的教练哦，拢足感谢教会的帮忙甲支持哦，所以想要办即个活动哦，或这个活动，伊这活动拢是因球员家己来规划吼，啊，伊嘛足热情的，请大家吼会使来参加安尼，来回应因的热情的邀约啦吼，所以伊是办伫后礼拜2点伫太平国小吼。啊，太平国小离大同区，离延平北路遐吼2点，啊，伊是邀请大家会使吼有时间就到进去参加啊，伊有举办一些，毋是要叫咱比赛足球啦吼，是讲有这些活动吼，一些联谊的活动和一些小活动吼，啊邀请大家参加安尼吼。那想要参加的人吼，请恁会使着较轻便的衣服吼，会使较轻松的衫吼，啊又会使做一些活动，安尼较方便安尼吼。啊，伊做邀请大家到阵来参加安尼。第5点，晋升奖学金吼，伊会申请到今日为止吼。那若是有要申请的，请甲成绩单交互叶志安长老
啊，要定伫后礼拜2月19号的主日礼拜中来颁发。以上。这是咱闭会灭岛。